Thank you.
我曾与你共度未来，却不曾知晓你的过去。那时的你和现在的你一样，背负着别人的生死，在你活着的时间里不断被迫重复着过去。哭吧，哭吧，感到痛苦的话，像小孩子一样哭到精疲力尽就好。痛苦并不可怕，可怕的是习惯了痛苦后，再也感受不到痛苦。但是想要了解人类，就绝不能只是在一旁看着，你必须和他们站在一起，看着他们在看些什么。若是还存在着其他旁观者，此时他们一定对你充满期待，期待你跨越更多的死亡，直到抵达没有人受伤的圆满结局。他们不知道，也不关心你曾经历了什么。这个故事无关乎拯救与被拯救，它的结局不断被修补着，又生出新的裂痕，而你是那个重复重复重复尝试便利痛苦的人。我在这里试图给你提供一个能够破局的契机，这就是我存在于此的意义。